杨毅你好，我已经养成爸爸了啊，我很了解你的故事，你可以十几年如一日的细心照顾这么多小朋友啊，其实我们很感动，这些动物呢在你的照顾之下啊，每一个可爱的生命都从你的手里诞生，你是一个非常非常伟大的一个接生婆。现在你要当爸爸了，我们真的发自内心的啊恭喜你啊，因为孩子的降临呢是给一个家庭啊，给每一段爱情都会带来很多的开心欢乐甜蜜，希望你的家庭幸福，希望你孩子茁壮成长，希望啊你能啊在这个享受家庭之余，还能继续的去照顾那些可爱的小生命，谢谢，非常感谢。